我们这儿又下雪了，今天我们雪地里吃个火锅。嗯，再切点肉。嗯，这个是羔羊元宝肉，基本上没有肥肉啊，切薄点儿。元宝肉先切这么点儿，一会儿再切。再切点这个肥瘦相间的羔羊后腿肉，涮着可好吃了，这个。 姐夫，我水开了，可以涮了吧？嗯，可以了嘞。我们的羊肉可以涮了，可以吃了吧，哥，马上可以了。嗯嗯，嗯来点麻酱，来点韭菜花，好嘞，再来点辣酱。哦。好了好了，我们的涮羊肉可以吃了。嗯

姐夫，这火锅非常适合我的胃啊！那不行哦。嗯。这味道可真没吃了，来今天涮火锅，脚嗯暖到头发。嗯。嗯嗯嗯 姐夫，我最爱吃这个了。那不挺好？吃吃吃！嗯嗯、哥，这味道，哪儿朵都不知道。那不是挺好吗？<唉>再下嗯，肉没了再放点肉，嗯。今天可得好好涮着吃呀、啊！哥，太爽了，嗯。姐夫，多放点儿。好嘞。